在这边我们要来介绍无理数与实数。首先，我们在介绍无理数之前，先回顾一下什么是有理数。那有理数跟无理数，一个有，一个无，所以它们两个关系就是刚好完全相反。有理数呢，也就是可以表示成分数的数，也就是有分子有分母。那无理数呢，就是不可以表示成分数的数。那我们学过的什么样的数是不可以表示成分数的数呢？举例来说，像派是圆周率，那它写成小数的话是3.14159，那后面有一些无限的不循环的小数，所以像这样子的数字，我们没有办法写出分数形式。那还有举例来说，像根号2呢，写成小数形式是1.414，后面也是无限不循环的小数，跟派一样，都无法表示成分数。所以无理数跟有理数刚好就是完全相反的。那有理数跟无理数呢，这两个数如果我们把它合起来，就叫做实数了。所以实数呢，也就是分成有理数与无理数两大类。有理数就是可以表示成分数的数，无理数则是不能表示成分数的。也就是说，它如果写成小数的话，会是无限的不循环小数，所以无法写成分数。那我们现在来介绍一下实数的英文代号。实数呢，它的英文大写前面是一个 R， 所以呢，我们用大 R 来代表它。那有理数呢是用 Q， 整数呢是用 Z， 正整数呢则是用 N。